俏佳人。
白氏形意拳是我国最优秀的稀有拳种之一，形声俱练，灵力活泼，是洗练者，形性大于成精，智慧得以增高，道德趋于高尚，知己通气奥妙，成修身养性之良法也。下面。 我先讲白氏形意拳的源流。英雄精致，取法为拳，阴阳安和，形意之源。黄手相凶，精取相应，约此而势，其拳实增。这一段话，我解释一下。 就是有贤者在身上，兼有英雄精之者，虽取法为权，就是一个鹰跟一只熊，它发生了冲突了，鹰就落到树上，熊就蹲在树下，鹰在树上紧盯住。 树下的熊，熊在树下紧盯住树上的鹰。鹰在树上盯住树下的熊，四肢进攻。熊在树下紧盯住树上的鹰，时刻防守。所以说是。 黄手相凶，精取相应。约此而势，其拳实增。如果不是黄手相凶、精取相应这两种姿势，这就不是形意拳。下面介绍戴氏形意拳的师承体式。戴氏形意拳的鼻祖是。 山西省祁县小韩村戴龙邦先生，戴龙邦传他的两个儿子戴龙良，乳名戴大吕，戴龙兄，乳名戴二吕，故为汉。戴二吕传。 戴良栋、顾维汉、戴尔吕合传李洛能。戴良栋传戴洪兄、戴奎。戴洪兄传段贤等，戴奎传段锡活等。 东西东西活，传到我们现在是第六代。以上讲的就是讲当的戴氏形意拳的师承体式。下面介绍戴氏形意拳的基本功。戴氏形意拳的基本功包括生发一。 生发二，定势，圆弧先逃，步法，四则团球。生发一，也叫东当天，主要的功效是连养当天，主要锻炼，但是形意拳的。 生发的舒展，生发二，也叫攻当天，主要是锻炼戴氏形意拳生发的轰松，定势猿猴先逃，主要是。
锻炼手法的舒展与手法的起落的配合，步法主要锻炼步法的进退。十字团球，这是锻炼手法跟身法的舒展、步法的进退的。 有机配合。下面开始做释放动作。下面我给大家讲一下，但是新一圈的基本功法，它叫缩身法与展身法。我给大家演示一遍。 然后我给大家说一下第一个动作，先定身，然后开始先横胸，头落于正骨，骨胯，把背，膝盖不允许超过脚尖，这是缩身法。 然后右下脚抓地，慢慢往起顶，顶到上面叫虚灵顶劲。第二个，我给大家做一下猿猴线套。猿猴线套，它主要动作。 他要做手与身体的配合，也就是说，身落手起，身起手落。开始，我给大家演示一下。 然后给大家做一做侧面，升落的时候手要起，当天不红，叫鸡下是当天，它下了下去了要往上拱，往上放，哎，升起，手落。 而当天拱的鸡上的时候往下拱，这叫拱当天。下面我给大家做一下基本步法。 都是。
然后给大家做做侧面，一开始也是定身，手到当前，然后透后半步，顺身体，胯骨回来，前脚搓，吹出前脚，前脚到位的时候，后脚蹬。 当天往起拱，头顶，往前冲步的时候，冲步要小，后脚蹬，然后缩身体，胯骨，胯骨，往起裹，裹着往起蹬。 后脚蹬，尖腿弓，头顶，手势。然后我给大家做一下那个生活，手到当天，他的。 斜着可以做一下，抗正，头与脚是对正的，身体绑它斜的。 十字团球主要是手与身体的配合，手里面好像拱着一个球，也是身落手起，身起手落。 退步的时候，退步要高。退回来的时候，前脚一定要蹬，回到原位，然后缩身体，出尖脚，后脚蹬，前脚弓，头顶。 下面给大家出出侧身。退步的时候，前脚一定要往起蹬。 往回。
就好像是汉地把从前脚往后落的时候，后脚蹬回来，改为前脚，然后出肩前脚，后脚蹬，前脚弓，头顶。 然后收拾。
下面我给大家介绍戴氏形意拳的基本拳法——五行拳。五行拳是按照五种物质金、木、水、火、土互相相生、互相制约相克的理论传遍的拳法，它包括劈拳、崩拳。 转圈、抛圈、横圈，劈拳属惊，似虎、回虎，入捧、撑、躲、跌之势。下面我给大家正面演示。 劈拳是从当天叫东吴出手，然后从东口嘴戳三足中心，是吧？然后高度指尖不能超过自己的发指，要起横落送手。 在你的体前，做一个立圆的动作。左手起，右手护住你的左肘，身体落，然后身体展，手落，后手用无名指扣住。 左手的阳溪穴，起落，起落，下面。 劈拳属惊，惊生水，能变转拳。转拳属水，虽闪，会闪，如领他上道之时。下面，我做转拳的示范动作。 腿肘部起右手，身法向下缩，掌心向外侧。左手护右肘侧，然后做领他上道之势，肘撑，手放转，右手。 换到手心向上，然后身法展，后步蹬展，前腿弓，然后换式，前步前冲，上后步，左手起，身法缩，掌心向外，然后换转。 右手护右左肘侧，展，腿部。
说，展，展。下面我做一下侧面的演示。 做完圈，属水，水生摸，弄边崩圈。崩圈属摸，是剑，挥剑，如舟行浪头之势。下面我做崩圈的演示。 推右脚，用左脚跟后侧，右手握拳，只有你的前腿、大腿侧，内侧。左手握拳，忽右行，拳行向上，出塑身法。 初步，左手上绷，如舟行浪头之势，拳面向上，拳高，高于鼻，底有眉毛，右拳忽有行前。 下面我做侧面的演示。 推右脚，与左脚后侧，竖绳，起右手，手并为稽首，稽首也称红孩儿手，使大指跟食指为开，呈自然姿势。 然后中指、无名指、小指为缺，要求
自然不允许僵直，右手从中庭起，左手随后跟上，然后两手想开拍，要打出江水拍岸的势来。 抛拳的手型，从头至尾，一直是用红孩儿手。起手，两个手要跟随，然后两个掌往开封，两个肘下撑，打出拍劲来，入江水拍岸。 下面我做侧身的动作。下面我讲抛拳的腿。 右腿屈动，同时手起，双方下落。左腿抬起前脚，抬起脚尖，旋旋，然后徐徐的伸展，然后做步伐的展身法。 后腿蹬展前腿弓，这样完成了抛拳的整个动作。下面我做抛拳的侧身演示。 推右脚，右左脚后，左手握拳，只有你的虎拳，掌心向上，右手中指，只有。 左手的大陵穴，大陵穴在两个鱼际中间，这一个挖线处，大陵穴在。
这样，中指要护住这儿，是吧？出拳，拳的搂线是下半圆，向下这样的，向上的弧，下半圆。拳要来回要晃拱，下面做侧身的演示。五行拳所用的是统一的步伐，叫精推连方步。下面我做五行拳的步伐，推右脚，下蹲，前步虚，然后后脚蹬，展。前脚前冲，后脚移上来，推步，推步的时候，前脚脚掌蹬，要做出含底拔葱的动作来。抬起来的脚脚掌脚型扣住支撑腿的膝盖，这种步伐叫精推连方步。下面我讲五行相生的理。土生金，金生水，水生木，木生火，火生土，土又生金。按照拳法里头讲，万物土中生，咱们先从横拳缩土开始。横拳缩土，土生精，变转拳。下面我从横拳变转拳的动作先演示一下。从横拳开始，右拳回抽，同时上步，起手右手呼于左肘，绕拳右手无名指扣住左拳的阳溪穴，下面我从侧面演示一下。
皮拳属经，经生水，皮拳生转拳。下面我从皮拳转换转拳，从正面演示一下。先从左式的劈拳开始，前脚前冲，右手右下向上方，这样变成转拳。下面我把腿的动作讲解一下。前脚前冲，后脚蹬，缩绳上步，前脚送出去，绳子缩绳下蹬，站绳后步蹬子，前腿弓，细节不准超过脚尖。下面我把劈拳变转拳从侧面演示一下。转拳属水，水生木，转拳能变崩拳。下面我把转拳变崩拳的动作从正面演示一下。下面我讲解一下，步法还是经腿连环步，前脚前冲上后步，同时右手变拳向下狼拳，左手变拳走向下向前向上的圆，后步蹬转，前腿变弓，膝盖不准超过脚尖，拳的高度在眉跟鼻中间。下面我把转拳变崩拳从侧面演示一下。崩拳属木，木生火，崩拳能变炮拳。下面我把崩拳
鞭炮拳，从正面演示一下。下面我讲解一下前脚、前冲、上后步、左拳、下廊，同时变成红孩儿手，右拳也同时变成红孩儿手，向上，向两侧排开，后步蹬着，前步变弓，膝盖不准超过脚尖。下面我把风拳变炮拳从侧面演示一下。炮拳属火，火生土，炮拳能变横拳。下面我把炮拳变横拳从正面演示一下。下面我讲解一下前脚前冲，后脚蹬，推上来，右手边圈，左手从胸前向下，向上做下半圆，拳高比胸高一圈，后腿蹬着，前腿膝盖不准超过脚尖。右手中指要紧扣大陵穴，下面我把炮拳变横拳从侧面演示一下。下面我讲五行相克的原理。皮拳属经，经克木，能破崩拳。下面我演示一下。下面我讲解一下对方用崩拳进攻我，我现在用劈拳的开劲克他的崩拳，右手利用身法打出横送来，把他的拳向外拨转，左手用劈拳的捧进攻对方的颈部，然后把对方打出去。
崩圈属摸，摸可土，崩圈弄破横圈。下面我演示一下。下面我讲解一下。对方以横拳打我的心脏，我用左拳下压横拨，右拳从对方的心窝向上崩，打对方的下巴，把对方打出去。下面我讲解步伐的动作。对方用左步踩我的中门，我生活书生横打横松，松是踩对方的中门，用右拳崩打对方的下巴。横拳属土，土克水，能破转圈。下面我演示一下。下面我讲解一下。对方以转圈攻我的左下巴，我用横拳攻对方的心窝，松势用生发的横松避开对方的进攻，然后我踩对方的中门，胸部往前拱，把对方打出去。转圈是水，水克火，能破炮拳。下面我演示一下。下面我讲解一下。对方用炮拳进攻我的喉部、胸部，我用转圈撑起对方的腋下，然后防掌进攻对方的下巴，把对方打出去。炮拳属火，火克金，炮拳能破皮圈。下面我演示一下。下面我讲解一下。对方用皮圈进攻我，对方的左脚、右脚踩我的中门，我用炮拳松花缩，两手起撑到对方的肘下，然后我的右脚踩对方的中门，然后打拍筋、落筋、扎筋、压筋，把对方打出去。以上就是五行拳的相克的原理。